治疗后的情况大概是第5、6天的时候开始有收缩情况，会比较痛一点，然后大概第11、12天就比较明显的改善的这样子。之前可能睡觉会半夜突然醒来一次，然后现在就是不会有这种情况。那 APP 的记录其实以前是有很频率的打呼的情况，但现在的情况就是可能会偶尔咳嗽，然后可能密集在某一个时间才会有呼声。对，那希望之后可以再好转一点。